这个白色呢是这个接地 PE 啊，这个蓝色的啊是零线啊，接到零线上。其他这个红线、绿线和黄线分为 A、B、C 啊，就接到3个相位上就可以。控制器部分先打开这个啊，然后打开。首先我们是先安装这个啊磁盘，打开它。这里呢是能够进行啊，当我们有新的以后，我们就这样弄进去啊，弄上以后，通过这个线这里打开啊，打开，把这个线送进去，啊，一直走，一直走，啊，一直到这个位置啊，紧固住以后，我们这个线就成功了。成功了以后，我们再把这个，压轮给它压住啊。压住，好，然后关上。这是我们这个送啊，插进去，这是这一头。我们说到这个线的另外一头啊，送到另外一头啊，插到机器的后边，送到这个机器的后面啊，就一样的啊，一样的连接方式啊，一样的连接方式。然后我们顺便可以把我们的这个气体给它连接上啊。气体一般用那个氩气或者是氮气。这里先开部分介绍我们的水冷机啊。首先我们是它的这个电源部分啊，首先接它的这个电源线。这电源线顺出来以后，我们按照通常情况是拿这个线啊到这里。给它插上，它当时会有一个这样的头插上，然后开始进行这个水管，这是我们站静的这一个冷却的一个水管路啊，这是我们这个激光器的这个水管路啊，冷却水管路，看一下，记好颜色与进出和左右啊，这样，我们回到正面以后我们把它给推上，推上。好，下面开始进行介绍脚踏开关的安装与旋转轴的安装。首先是这个脚踏开关它只有一个接口它就在咱们这些开关的下边。当我们接的时候的原始状态，首先是这样的对，有2个口插进去一样的连接方式。这样我们这个脚踏就已经安好了。下一个是我们的这个旋转轴，我们这个旋转轴呢也是由1根线组合而成的，它顺过来以后插在这里是由4芯的到现在为止，我们这个外露的电线安装已经安装完成了我们下一部分进行开机送电开机部分，开机首先我们要开它的总开关，总开关在机器的后面这个位置。好，我们打开它，然后第二部分我们要打开我们这个水冷机，看有没有上面打开水冷机，开水冷机。然后我们开我们这个钥匙部分，好，我们再开我们这2个灯，激光器的和总电源，还有我们的钥匙开关按顺序开，1、2、3，松开它好，我们再进行我们开我们这个电脑系统。我们当时是有个这样子的，打开钥匙按这个。等它发亮，好，我们这个机器就已经开好了再把它给关上，看这个屏幕。好，我们这个开机部分已经完成了，下一部分就是我们这个操作